现在这个奶粉就可以慢慢的给它蒸稠一点了。然后就是你看我这个里面还剩一点点的，这个没事的，继续喂就好了。现在的话，你给它喂饱一顿的话，它差不多可以撑3个小时了，也就是现在只需要3个小时喂一次，它肯定吃的要比第一天要多一点。然后有很多新手，他们很多想法就是什么，把这个奶粉喂得稀稀的，然后不把这个素囊给它喂得很大，它就不会积食了。这个想法是错误的。你想，你给它喂得稀稀的，然后这个奶粉喂的还少少的，那它拿什么长身体，对不对？首先，它要想长的话，肯定要让它吃饱，然后就是尽量把这个素囊给它撑大一点，这样的话，它装的食物才多一点。咱们喂的频率就会小一点，这样的话，它就会多出很多时间，让它这个身体去生长。咱们还是优先以奶量大一点，然后撑的时间长一点为好。这样的话，不用去频繁的喂食，就是它素囊中一直就有奶提供它去消化去生长。你看今天是不是大了很多？现在它这个大小都有那个硬币的大小了，就那5毛钱的硬币那么大。现在3个小时喂一次绝对是没有问题的啊！而且现在奶粉大概是1比4左右了，咱们白天就一直喂就好了。就像刚才开头那样，剩一点，然后就继续给它喂上了。我一般就是喂到晚上12点我就不喂了，然后第二天早上的话6、7点起来继续喂。这个一段时间就让它清空这一次素囊就好了啊，就一天中只清空一次，不要顿顿给它清空。